贾玲在公众面前消失了整整1年。这1年里，她拍戏、减重、拍戏、减重、拍戏，开机了5次，成功减了100斤。无数人期待贾玲变成了啥样。初一上映，豆瓣开分7.8分，截止今天，豆瓣评分8.0。还传出了好消息，好莱坞头部影视公司索尼影业已经购买了《热辣滚烫》的全球发行权。这是索尼影业首次没有参与出品就购买其全球发行权。这是索尼影业时隔9年再次全球发行国产影片。从你好、李焕英再到《热辣滚烫》，贾玲在电影界的影响力愈发响亮。小编昨天去看了电影，最后贾玲以全新形象出现，奋力挥拳时，将之前的压抑逆转了过来。但变化的不仅在于外表，更在于她的精神内核。那个成天看起来乐呵呵、好脾气的贾玲，这次似乎悄悄长出刺儿来。用杜乐莹的经历来告诉我们，为了爱自己，可以大胆地向生活、向过往的伤害挥出拳头，即使胜利之神很难降临，但依然奋力出拳。每天都在工位兢兢业业搬砖的打工人，其实很难理解和想象乐莹那样的生活。毕业10年了，没有工作过，依然每天只用躺着。每日里运动量最大的活动，不过是从沙发这头翻身换个姿势睡到那头。吃还是饭来张口的那种，只用搁饭桌边上一坐就能开吃。吃完干啥？躺着睡觉。腿低眉搭眼，提不起劲来。远房表妹帮她录节目、找工作，她哼哼哧哧说不出完整的话，就站起身来想躲避。男朋友说：“你的性格越变越古怪，我想跟你分手。”听到这话的乐莹无从反驳，只能闷头灌下一大口酒，然后出门，经过公园、街头、网吧、夜市等，从白天闲逛到夜晚。可就在这一段闲逛当中，无声地展露出她更深层的生活状态。头发花白的老人家在公园里精神抖擞地练毛笔字，正值青春的年轻人在网吧里激情打野，小摊小贩在热情吆喝，还有大爷指挥着身下的轮椅，在广场舞大军里一枝独秀，与周围的人乐开怀。社会生活一派热火朝天，而乐莹只是面无表情的嚼。棉花糖、冰淇淋、炸串儿，面对社会节奏运转的时候，乐莹是无措而呆滞的。她只能以重复单调、无意识、无节制的进食，填满自己空虚的内心与生活，仿佛是生活的局外人，只选择去旁观，只选择去躲避，吃、睡、藏在家里，反而是安全感的来源。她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根据影片的只言片语，我们可以拼凑出来乐莹的过往：被班里人排挤，闺蜜曾说自己跟乐莹是一同接受校园霸凌的同伴，但这个理由显然不足够。所以小编在看片时一直很好奇，到底是什么拖垮了她又会如何反击？在录制节目的时候，乐莹的母亲一张嘴就说孩子的今天，都怪我们，连一旁的乐莹都听不下去。后来她坦白原因，感觉对人都挺好的，但是总受伤害。她尝试以自闭躲开一切，直到原来自闭的生活不得不迎来了大拐弯儿。只看简介，这是一部容易让人误会的电影。当乐莹遇上拳击教练浩坤之后，大龄废宅，为爱减重，美丽蜕变，大杀四方。可实际上，热辣滚烫是反套路叙事的，以为他在猛锻炼，塑身减重，仔细一瞧，浑身用力的其实是大怨种教练浩坤。这时的乐莹只是像个寻常小女孩一样，为了心里的小九九接近浩坤。减重不减重的也没啥重要。你以为这和大多数的拳击电影一样，关于热血和逆袭？但一开始，乐莹对拳击这件事实在不怎么上心，因为她从来没觉得拳击和自己有关。去办健身卡，是因为浩坤跟她说，为了梦想，只能先屈就在健身房，不然就更混不下去了。去找浩坤的竞争者去谈判，也只是因为浩坤咬牙切齿地说，那场拳击赛是他实现梦想的最后机会。去照顾浩坤的饮食起居，做健身餐，帮忙派传单，是为了他有更佳的状态，更多的时间去打梦寐以求的拳击赛。说白了，他没有找到自己的梦想，他还在幻想中被动等待。
我帮他实现了梦想，他就会喜欢我，我就能够幸福快乐。他什么时候开始决定自己活一回的呢？是主动找到场馆经理，说要参加一场真正的拳击比赛。究竟是什么让他打破幻想？他又是如何脱胎换骨的？对于还没看过的你，小编先保留悬念。可以看到的是，戏外是贾玲为了贴近拳击赛手的形象，减重100斤；戏内是乐莹为了踏上拳击赛场，一次次挥拳，忘乎所以。即使周围充斥着嘲笑与质疑的声音，即使一次又一次收到不合格的成绩，他依然不低头，不停止，不放弃，直至拿到了合格，有资格登上拳击赛场。此时的乐莹，肥肉变成了肌肉，枯乱头发变成了利落短发，畏缩变成了锋利，犹如重生一般。然不然，贾玲出场的那一刻和她在台上的表现，乃至最后彩蛋滚动播放贾玲持续近1年的减重日记，相信荧幕前的观众很难不被感染。但对于理解这部电影，理解贾玲仍然还不够。在现在微博最热的话题里，都在讨论着贾玲减肥，贾玲以后是否要改变路线等等，都忽略了电影最值得去深究的部分，乐莹的敌人们。忘了吗？生活里一次次给她心灵暴击，让她痛彻心扉的，都是最亲近的人。不理解这一点，你就无法理解乐莹为何迷恋上拳击，甚至迷恋拳击的疼痛。跟生活不和解，别人问他为什么打拳，他说他想赢一次。他又露出了向往的样子，说打成那样，最后还能抱在一起。你可能会觉得很有道理啊，但别忘了最真实的声音往往是无法说出口的。当所有人都觉得乐莹是懒，是颓废，可从来没有人去想过，到底是谁让她成为这副颓废的样子的。她选择了被动，因为她早已习惯将被动当成一种成全。离了婚的妹妹毫无顾忌地奚落她，为了孩子上学，让她把房子过户过来，这是你该给的。她不吵不闹，签了字离开家。最信任的闺蜜和男朋友却背着乐莹偷偷在一起了，对方还担心自己背负小三骂名，请她来当伴娘。听上去是不是很狗血？但乐莹穿上伴娘服去现场配合她的表演了。甚至当她立志要打拳，选择独立生活，父亲一开口，她就回到家帮忙打理商店，没有争辩什么。她只是给父亲讲了一个故事，一个父亲听了也没懂的故事。如果我有2个苹果，我的朋友问我要1个，你猜我会把大的给他，还是小的给他？我2个都会给。乐莹总是委屈自己，成全别人，而反过来，别人又因为月盈容易拿捏，变本加厉，在以揽为罪名审判他，为自己的索取寻找正当性。这种有毒的关系已经互相锁死了，乐莹无法挣扎出来。这或许才是他躺平10年的原因。乐莹接受了，但这代表他心里真的不会痛吗？并不。他的懒也好，消极放弃也好，其实是一种面对生活的麻木和迟钝，用来缓冲被伤害的痛觉。电影里一个情节，不堪重负的乐莹在一个雨夜从窗户坠下，结果发现除了皮外伤，她居然安然无恙。身皮糙肉后，仿佛缓冲了乐莹受到的暴击。所以当她成功减肥时，并不仅仅是简单的减去肥肉，或者为了符合大众审美，而是她敢于走出被动，主动迎接痛苦。所以她比别人更能发现拳击的魅力。起码这项运动承认疼痛，每一拳，每一个痛苦的表情都可以在擂台上真实展现出来，而不是假装和气的没关系。拳击手可以用力还击，而不是为了维系一段关系委曲求全。电影英文名说 You only live once， 你只活一次。贾玲为这个故事注入了更加本土化的、具有个人生活感悟的含义。很多孩子从小就是被教育不能为自己而活的，你要学会听话懂事，你要把读书的机会让出来，你不能做成功的人，而要做成功男人背后的女人。而这种被牺牲、被背刺，还要用亲情、孝顺、友爱等等理由来粉饰。注意乐莹的拳击赛，台下坐着的有谁？她的父母，她的妹妹，她的男神。当她再也不躲闪，面朝伤痛，一次次挥拳，
倒不是说在复仇，而是代表他要击碎过去那种不平衡的、被扭曲的关系。他不再委屈自己去成全和讨好谁，他要夺回自己人生的主动权。这还是一件关于竞技和输赢的事吗？当国产影视剧充斥着和解、大团圆、包饺子的时候，热辣滚烫不仅给观众带来热血，它更是一剂难得的痛苦的清醒剂。我们重新审视人际关系，重新认知自我，重新规划未来的道路。人终究要为自己真正的活一次。当他被揍得鼻青脸肿，心里却反而感到从未有过的踏实和自在。原来不自欺欺人的和解才是真正的和解，才是真正的赢。跟夹枪带棒的伤害不和解，才是对自己的真正和解。就不在乎别人的看法了，现在看心情。